都2025年了，你还没用上高效率的室内 AI 工具吗？不仅解放了双手，还提高了效率。今天博主就给大家吐血，推荐7款超好用的室内 AI 工具，从平面布局、3D 建模到风格化渲染、布局真实可视化、一键3维图生成等等，实现大家高效率室内设计，小白也能轻松完成室内装修。首先推荐的是免费的建筑学长室内 AI 设计工具，仅需一张模型截图或者线稿图，就能在多个平台中 AI 生成高清精致室内效果图，还提供多种风格选择，支持上传参考图，你想要的全都有。还可以通过不同的色块功能分区进行精准控制室内不同区域内容，实现准确出图。生成后的效果图也能替换家具内容，甚至支持拼贴家具素材，缺少什么拼什么。之前室内建模时花费大量时间找模型，现在用上这个家具图转3维模型，就能把这些新生成的3维模型便捷地放置到室内模型场景中了。最后直接将图片转换成漫游动画视频，和真实场景并无二致，从0到1，一步完成室内设计流程。Fire Neo 是主要面向室内设计师的工具，现在提供免费试用14天。这个平台巧妙地整合了 AutoCAD 和 SketchUp 等设计程序的优点，包含超过6万个即用型3D 模型，包括家具和配件，允许用户使用各种物品进行设计，并融入 AI 技术，打造了一个用户友好的全能设计界面。Plan Finder 需要下载到 Rhino 或者 Revit 中使用，只需提供外部边界和所需房间即可生成楼层平面图，几秒钟内即可生成多个选项，支持快速匹配公寓平面图并探索变化。Minimal AI 是一个室内及建筑渲染的 AI 网站，拥有超过8种专业工具和40多种风格，可满足从事内外效果图到景观设计构思和概念图生成的各种设计需求。设计师可以轻松上传草图或图像，并利用 AI 将其转换为细致的专业级渲染图。MakeIt 这款软件主要面向住宅行业，在户型设计和室内软装设计方面都有不错的表现。设计师只要预先输入不同房间的面积需求，软件就能自动生成几个户型图，只需要涂涂抹抹 ，AI 就能理解设计师的意图，完成修改。还支持 AI 一键渲染，多种风格选择。Homestyler 结合3D 建模与供应链，实现所见即所得。它提供了来自真实品牌的庞大家具和装饰品库，使用户可以轻松地使用实际产品进行设计。该工具的3D 可视化功能允许用户从不同角度查看他们的设计，提供了真实的空间视角。Planner 5D 提供了多种平面方式，可以自定义，也可上传平面图，根据房间形状和类型自定义需要内容。多种风格提供选择，从家具到铺装等等。然后自动生成3D 房间布局，还可以导出 CAD 平面哟。以上就是本期视频推荐的所有工具了，看完有没有心动想试试呢？收集不易，喜欢的话请多多给博主一键3连哟。